Charlotte Street 是 Fitzrovia 一条知名街道，精品米其林餐厅、网红酒店、蛋糕店、咖啡馆遍布。西伦敦大学旁的小资情怀，你来这里体验就对了。这是一个当地非常知名的一个酒馆，叫 Fitzroy Tavern。在这边的居民都很喜欢到这边来，它这个里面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墙上都是挂满了这个老照片相框，然后对面呢是这个 Charlotte Street Hotel， 它是一个五星级酒店，是这条街上的地标，它是当地的一个非常知名的一个 boutique hotel。 这家呢是吃那个 pancake 的英式煎饼的。哦，这是一家网红餐厅 Norma， 这家餐厅是以那个意大利芝士面而出名的。哎，这个 Rocca 大家有没有吃过？是一家连锁的日料店。这条主街上的建筑啊，都是以乔治亚时期的建筑为主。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窗框和这个门都是对称式的。Charlotte Street 呢，它旁边还有很多条支路，有一些小的 boutique 的一些艺术画廊啊什么的，还有奶茶店。所以这个区域是一个集中了多文化、多元、有创意的这么一个区域。值得一提的是啊，从这个区域步行到 UCL LSE 也都是在10到15分钟范围之内，所以啊，这个区域是一个非常核心的一个生活区域，聚集了吃喝玩乐以及生活服务的这么一个多元的街道社区。本身呢，它还有带有一点文艺的这个复古元素在里面，所以相信居住在这个区域的小伙伴们会非常幸福啦。